等等等，你们知道这些是什么吗？这是水晶鞋的材料包。我的妈妈要过生日了，我要给她做一双漂亮的水晶鞋，要亲手做，这样妈妈肯定会喜欢的。然后还有这个部分，给它安上，鞋头和鞋跟都有了，接下来就是鞋的边边了。这个看起来还有一点难呢，不过呀，再难我都不会放弃的，因为我要送给我的妈妈。这边已经好了，接下来是另一边，要给它安上，这里调整一下就完成了。快看，我的高跟鞋做好了，是不是很漂亮呢？妈妈，这是我亲手给你做的水晶鞋，是你的生日礼物，你快点穿上试试，看看合不合适。谢谢佩奇，那妈妈就试一试。哦，稍微有点大呢。什么稍微有一点大呀？这简直太大了。对不起，妈妈，我送的礼物不合适。佩奇，妈妈很喜欢，虽然不合适，但是这个鞋子很漂亮呀，而且它是你亲手给妈妈做的，所以啊，这个生日礼物妈妈太喜欢了，比收到的所有的礼物都喜欢呢。真的吗？太好了。